jungle. Audio Jungle. 八岁的云南 LDQUO 冰花男孩 RDQUO 王福满，中国有上千莫的贫困留守儿童，王福满已经成为这种困境的象指。AFP 被称为 LDQUO 冰花男孩 RDQUO 的云南鲁甸县八岁男孩王福满，日前与家人一同赴京参加了一系列活动，回乡之后仅一天，1月24日，王福满在与家人获邀赴京。而另一方面，继冰花男孩 RDQUO 之后，网上又出现一些 LDQUO 冰花女孩 RDQUO 的照片，不过并未获得中国媒体的追捧。因头顶冰霜上学照走红网路的 LDQUO 冰花男孩 RDQUO 王福满，1月19日受邀与家人一起来到北京，参观了人民公安大学，观看了升旗仪式以及警察训练等。21日北京方面举行了 LDQUO 冰花男孩 RDQUO 王福满北京圆梦行程的记者会，王福满和他的父亲姐姐三人均有出席。王福满的父亲王刚奎1月24日告诉记者，他们回家休息了一天后，又在学校校长的陪同下再次受邀重返北京 LDQUO， 前天回去在家里面歇了一天，今天又从我们老家上来了，这个也是他们邀请我们上来的，具体我也不知道。 RDQUO 记者 RDQUO 是哪个单位邀请你们来的？ RDQUO 王刚奎 RDQUO 我也不知道，就是我们当的学校的校长还由他们带主，我们一起来的。 RDQUO 关注事件的维权人士张婉和接受本台采访时表示，云南地方当局应当也乐见 LDQUO冰花男孩 RDQUO 被邀赴京，这样外界就不会把目光聚焦在他们的不作为之上。 RDQUO 我觉得有可能他们地方政府怕把目标都放在他们当地，有可能是转移目标，我觉得这个背后折射出地方政府根本不作为。那个地方那么穷，孩子上学那么苦，要走很多山路，没有人照顾他们关怀他们，所以地方上精准扶贫，这些全是一句空话。 RDQUO 而在 RDQUO 冰花男孩 RDQUO 受到媒体追捧的同时，几张 LDQUO 冰花女孩 RDQUO 的照片日前也在社交媒体上被传播开来，照片中几名女孩也同样满头冰霜，不过除了网友自发转载外，并未见到大陆媒体的相关报道。有网友感叹，冰花男孩去了北京，冰花女孩们会去哪？还有更多的留守儿童怎么办？深圳作家天佑撰文道，这回不是冰花男孩，而是冰花女孩，最要命的不是一个，而是一群的确，这些 RDQUO 冰花女孩 RDQUO 的照片太令官方尴尬了，他们自己也知道，如果这次还像 RDQUO 冰花男孩 RDQUO 那样煽情，那就会引起社会的广泛质疑。作为世界第二大经济体，每年对外有那么多援助，为什么自己的孩子要在崎岖的山路上艰难行走，以至于满头 LDQUO 冰花 RDQUO 呢？